把那个铁板都要穿上来。3块铁板。这个了。中间的一个柱子，中间有个中间这个柱子嘛，这个瘪掉了，把这个换掉，买个把它换掉的。看懂了吗？你看这高端这个中间这个太薄了。这高压几万块了，又买一个。这板子，搁那个板子也给换掉。